吃个羊排。哇，真香！难口。真贵。哇！看这小飞镖，哎呀，这说。好烫好烫！有脆吗？得劲儿啊！浅尝一小口。Hello， 今天我们简单吃点照烧鸡腿，还有一点黏糊糊的铁板海鲜，再来一个大家推荐的宝宝辅食麻辣牛窝骨。主食来上一个小汉堡。OK， 都是自己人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哎呦我的，第一口粉丝先吃。大家猜猜这是什么酱？皮老板。
甜甜辣辣的海鲜可真过瘾啊！爱吃不是我的错，都是海鲜惹的祸。给你来个八爪鱼。铁板鱿鱼，大家爱吃吗？小汉堡来也啊，给你来一点，给你来一点蔬菜汉堡，必须健康。我去，浅尝一小口。快来数一数，这是几层汉堡？哦，牛肉的香味充斥了整个口腔，太棒了吧！今天依旧是忙忙碌碌的知识分子。这牛肉谁说了啊？一点都不老，这也太香了。我爱吃肉肉，我爱吃肉肉。还有这牛肉，等会儿吃。第一次吃牛窝骨啊，尝尝看。你们知道牛窝骨是身上的哪个部位吗？不，爽爽的，满嘴都是胶原蛋白，太过瘾了。哎呀，这是谁的最爱？这必须是我的。吃爽，来口开胃小水吧。这怎么能劳烦你呢？我来。哦，再来点。记得让你的好朋友请你吃棒棒糖。哦，鸡腿，鸡腿，今天这口鸡腿看得我直迷糊。芝士饼不能少，来一个。我去，哇，满满的流心啊！